用一辈子做一件事情，用一生守候一种美丽，用所有的精力经营内心的快乐，用生命的全部诠释自然的奥秘，其实就是一种幸福。落花无言，人淡如菊，用纯洁的心静观尘世的一切，让灵魂飞升于生命之上，渐渐大至虚空，抵达一个淡泊高远的纯净世界，以至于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的禅境，万丈红尘莫过于虚幻一梦，当下一秒是那么真实自然。让生命冷静坚守，在红尘深处寂寞，让心嫣然绽放。每一瞬间的回眸，每一刹那的思虑，每一丝一缕的想念，都浸染灵性的高洁与优雅。无论晴空云雾，无论高山低谷，无论身处何处，都能沉静而勇敢的呼吸，为生命展现出自己清净自然的身姿。激情只是刹那，惊艳不过一瞥，愉悦终归清净，淡悦远在身外，飞翔莫过于性情，自由莫大于心灵。渴望是一种奢侈，敬畏渐进自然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